我能不能在临死之前去见一个人？他是从小把我带大的父亲，就在桑州城。你现在已经没有资格跟我提条件。你想干什么？别胡思乱想，别想，别想！赶紧处理他尸体。站住！停车。咦？继续往前走。警官，你快点继续往前走。好。驾！呀！咦，你到了桑州城，见了我爹。我也就走到尽头了。我想洗个澡，好干干净净的上路。老马，哎，你去车上帮我把那套衣服拿过来吧。哦，把你的草帽也拿过来，快去呀。哦，Thank you.